大家有多少年没看过黑白影片了？估计有些朋友根本没看过。今天我们就说一部首映于威尼斯电影节的高分黑白电影《被屠戮的鸟》。黑白的画面，较大的尺度都掩盖不住它的光芒。大家好，我是鹏哥。一个小男孩抱着一只雕，飞快地跑着。这个小男孩就是故事的男主。后面一群小孩很快追上了他，把他骑在地上打，并把他的雕烧死了。小男孩伤心地抱着烧死的雕回家。奶奶说：“你就不应该出去。”小男孩说：“知道了，马尔塔奶奶。”于是偷偷地埋了那只雕。原来男主是一个犹太小孩，被他父亲寄养在农户家。奶奶虽然嘴上说他，晚上还是给他洗了澡。这天奶奶一直没出门，他过去一看，原来奶奶已经去世了。他一慌，把油灯掉在地上，结果引发了大火。他根本没法扑救，火把整栋房子都烧了。男主开始了回家之旅。他来到了一个村庄，因为牙齿之前被打掉了，被村民认为是恶魔，打了一顿。幸好一个巫婆买了他，并带着他给别人治病。巫婆没什么医术，主要是用咒语。但是有一次男主感染上了病，巫婆没办法了，便把他埋在了土里，只留个脑袋在外面，并在四周烧了4个火堆。第二天早上，周围的火堆灭了，男主竟然真的好了。身边围了一堆乌鸦，男主大喊一声，希望能吓走他们。但是乌鸦很快又聚在一起，要啄他的头，他被啄得头破血流。这时巫婆赶了过来，赶走了乌鸦，把他救了出来。